好，大家好，我是云豹。今天我要来开箱是这一台大家等很久的 Nibo 电动滑板车 Max。那这一台电动滑板车啊，其实从去年就开始募资，那直到最近台湾才正式引进上市。那这一台电动滑板车也是 Nibo 全系列电动滑板车里面最快、续航力最长，同时也是最稳的一台。那它到底适不适合大家拿来做通勤代步呢？待会我会带大家快速的来做导览以及解说。OK， 那我们开始吧 ，Let's go。好，我们刚刚快速的把箱子拆开哦。预设出货的时候，它的电动滑板车，它的龙头跟这个机身它是分开的，这部分我们需要自己组装。那里面的配件呢，就包含一个活动的扳手，它的是用来让你锁这个龙头的部分，然后还有一个吸嘴的延长管、说明书以及充电器。那这一次充电器啊，它整合在机身里面，所以它没有直接附上充电器，它是直接附上一条 power cord， 这个是 OK 的，所以我需要自己再准备一个转接头，然后才能插上自己的家里的电源。那这一台啊是台湾名城代理进口的电动滑板车，所以有任何的保固问题、维修问题都可以找台湾的名城科技。好，接下来让我把这台电动滑板车 Max 把它组装起来。组装很简单啊，组装就只要锁上两颗螺丝就好。那这台 Max 版本呢、啊，它其实改良了很多地方，乍看跟 ES2 长得很像，那其实它有很多的细节做了提升，分别有哪些呢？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轮胎，轮胎改成十寸，前后都是充气轮胎，然后它的折叠收纳的地方改到前面来，你必须先把这个安全扣环打开来之后，然后往前搬，再折叠，然后它的折叠的地方，好，折叠的地方这边扣下去。然后就可以折叠了。本身内建脚撑，你可以直接放在地上，然后撑住，然后再来把它提起来，然后就可以拎着走。那第二个最大的提升就是它的电力提升到前一代 ES2 的三倍，电池的续航力它总共可以骑乘大约到65到70公里，它的最高时速是到25公里。前面这一个操作的面板非常简单，也非常清楚易懂，好，长按就可以开关机，点一下就可以启动这个 LED 照明灯，点两下可以切换模式，分别有三种模式。当你启动到 Sport 模式的时候，你就可以以最高时速25公里，然后来骑乘。很多小细节上面，我觉得它做得相当用心。好，比如说在这个把手的地方，它的这个橡胶材质我觉得做得非常的好握，然后有点做人体工学的感觉。加速的这个油门哦，做了这警示铃转的地方，我也觉得材质做得很好，然后这个面板也很漂亮，然后这一带全部都统一成黑灰黄的配色，然后你看它的踏板也做了这个加厚的防滑材质，当然你要自己把它更换成那种粗砂纸也 OK， 但我觉得这样子其实抓地力就很够了。然后它整车的材质啊做得非常扎实，很耐用，它的线材也都藏得很好，除了这条刹车线有点外露之外，其他的管线它都把它收藏在这个机身的钢管里面，我都觉得它做得非常好。轮胎也有做这个反光条，夜间骑乘的时候安全性会再高一点。好，轮胎这边有一圈黄色，整体的配色非常一致，前轮也有，好，前轮也有，背面也有刹车灯，当你按刹车的时候会闪烁一下。然后它全机都有搭载 IP X5 的防水，也就是防泼水啦。然后在这个电池的充电盖上面呢、啊，有做这个防水塞，所以经过一些小水滩啊，你也不用担心它会进水，这是蛮 OK 的。再来是它的制动性，刹车的制动性非常的好，像我这样子是推不动的，它是采用传统脚踏车的方式直接去夹你的前轮，好，这样是推不动的。这一代还有一个改变啊，就是 Nibo Max， 其实我觉得跟欧洲的共享电动滑板车应该有很大的关系。那在欧洲电动滑板车非常的流行，好，之前的铃铛跟它的车扣是结合在一起的，那这一代它把铃铛改成在左手的这个握把这个地方改成用转的，那这样子的耐用度其实会更高，左手的拇指这样拨一下就会启动铃铛，这个可能就是要需要大家去习惯一下，但人的习惯性是非常的好，从骑到现在大概一个多小时，我已经蛮习惯这样子去转动铃铛，那它铃铛声音也非常大声，好，我相信
10公尺、15公尺以外的人应该都听得到。那它的耐用性也相对的比较好。那它在骑乘的时候啊，其实它跟一般的滑板车不一样，它的动力并不会一按就有，你必须像溜滑板一样往前助跑一下，哦，让它有一点基本的速度，可能是超过时速3公里之后，它才会开始产生动力，就像这样子，往前一步，这时候压才会有动力。我觉得像我刚刚在这一段合体的这一段，有上坡有下坡，然后有很长的跑道，那有红砖道，我这样骑起来感觉它非常的稳，应该是前所未有的稳，因为前后充气轮胎的关系，所以它的稳定性非常的强。这我们刚小朋友啦，还有我弟啊，骑起来感觉都是一样，它很加速非常快，非常的稳定。可是它的重量高达19.5公斤，19.5公斤啊是什么概念呢？假设你有办法单手举起我旁边这个小孩子，单手哦，好，举起旁边这个小孩子，那你就可以轻松的举起这台车。好，我自己觉得这台的重量就是一个重点。再来是它的体积的问题，虽然它标榜可以折叠，你可以看一下它折叠起来的大小是这样，呈现三角形，那它的宽度长度大概是这样子，很多车子的后车厢其实是没有办法收进去的。好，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这台 Nibo Max 的电动滑板车，啊，值不值得买。它有很好的续航力，有很快的速度，很好的加速，而且整台机身的质感都做得非常到位。那唯一需要考量的就是它的手持的重量高达19.5公斤。那这个重量啊，我想是一般的男生都会觉得重，更别说女生。世界上没有很完美的产品，那只有符不符合你的需求。如果你的需求是短程的代步，那你需要手持着上下楼梯，你就会需要一台比较轻的电动滑板车，比如说像碳纤维的电动滑板车。那如果你的需求是像我一样，平常代步就是骑电动独轮，假日的时候会开着车，然后带小朋友出来溜一溜，兜兜风，永和的合体骑到淡水这样来回，那你非常适合购买这一台，因为它的骑乘的感觉真的非常的好。如果我们把它比喻成机车的话，就好像是一般的速克达 VS 重机一样，那它就是介于重机的领域，你不可能拎着它到处跑，可是它可以带给你前所未有的舒适感受。 OK， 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是云爸，我们下次见哦，拜拜。